这些绢花怎么还有花香啊？果然呐，这是桂花，这是芙蓉，还有兰花。这绢花的气味比鲜花都浓郁呢。嗯，这是香露。香露啊，什么是香露啊？香露啊，就是用鲜花做出来的。这位姑娘还真是，一朝飞上枝头变凤凰啊。真好闻。来，姐姐们，给你们看看。就是这个，就是这些东西滴在花的上。七姑娘。 哦，应该叫魏姑娘，这突然要改口，搞得我还觉得挺别扭的。没关系，若是诸位姐姐不嫌弃，便可以唤我闺名。怎的姐姐这里如此安香扑鼻？是因为有香露，这是用鲜花的香气所研制出来的，若是滴一滴在绣帕上，走起路来步步生香，而且几日都不会褪去呢。竟有这样神奇的东西？ 嗯，这是燕荣阁特意研制的，我也是好不容易才得到的。燕荣阁，好像听说过，是刚开不久的铺子，改日去看看。嗯，来，各位姐姐都试一试吧。我也来一个。妹妹，真的好香啊！妹妹闻闻，这是什么香？ 翻影出银日，留香暗袭人。这是芙蓉香。妹妹冰雪聪明，那这一瓶就送给妹妹了。那就多谢姐姐了。真好闻，我也要去买一套。现在可买不到呢，这些都是试用的，若各位姐姐喜欢，可以拿这些试用。好啊，我看看，我想选一个。那这个，那我要这个。 我刚才这个来，这个吗？这个太香了。往年也没见国公爷这样好兴致办花招会，今年为了怡宁姑娘，竟然这样大办特办。不奇怪，哪怕他魏怡宁，要这天上的月亮，父亲都会想办法给他射下来的。还有那些闺女们也是，往日都是围着姑娘打转的，今日风头。 都让那个魏姑娘给占了。这帮人惯会拜高踩低的，今日我也算看清了。姑娘，我是真担心您啊！再这样下去，您以后在府里的地位岂不是越来越尴尬吗？别说了，走吧。我刚才看到有只蝴蝶飞过来。 不留神踩脏了姐姐的裙子，没事。姑娘，花厅内席面已布置妥当，太夫人让您招呼各位姑娘吃席，她陪着诸位夫人在静安堂用膳。那姐姐不如先去更衣吧。 先退下吧。是。那姐姐是觉得好吃还是不好吃啊？当然好吃了。快快快，七妹妹来，来来来。
好吃啊！快快快，七妹妹做。你告诉我，你们这个糕到底加了什么呀？怎么跟外面卖的不一样？你快告诉我，回头我让厨子也给我做。加了板栗。哦，怪不得呢！我说这个味道跟外面卖的不一样，特别香，都快要停不下来了，是不是？嗯。哎呀，我手怎么了？快看一下，特别痒。我也特别痒，怎么回事啊？你脖子上好像也有东西啊？我就也有。怎么搞的这是？手怎么这么痒啊？我也好痒啊。脖子上也红了，这起了什么东西啊？脖子也痒痒的呀，怎么红了？不知道，好痒啊！你快别挠了，越挠越红。你不痒吗？我好像没事啊，怎么都开始发痒了？我这手痒死了。我也是，你看我这怎么办啊？大夫，这姑娘们没有大碍吧？太夫人请放心，这是因为起疹子而引起的红肿发炎，休息一阵便可。切记提醒姑娘们不要用力抓挠，以免留下疤痕。大夫，您可知道这是由何物引起的？这就难说了，今日诸位娘子都在屋外，又花草甚多，难免惹上什么易引起发痒之物。怎么可能呢？又不是第一次过花朝节，我们以往从未发生过这样的事情。对呀，从没发生过。想问诸位娘子，今日可用了什么以往未曾用过的东西？有吗？香露。今日唯一不同以往的，就是用了魏姑娘带来的香露。不可能，燕荣阁的东西绝对不可能有问题的。怎么不可能？你看看这些起疹子发痒的，全都是用过香露的，有那么巧吗？什么燕荣阁？我看是毁容阁吧。这香露是纯鲜花提取的，绝无任何掺杂。对啊，而且燕荣阁的东西我用过那么多，从来没出过问题。好了，你们姐妹俩一唱一和的，我看燕荣阁是你们俩开的吧。你不准胡说啊。大夫，你看看，就是这香露，你们那也拿出来吧。这就不太好说了，纯天然的东西都未必对人无害，何况此香露是纯度很高的。这香露是我带过来的，若是真有问题，我定会负责到底，只是请诸位给我一些时间，我一定会查清楚的。这魏姑娘去哪儿了？查没查到？也得派人给个说法呀。还有什么好查的？我看定是这燕荣阁的香露，它就有问题。魏姑娘拿这种不清不楚、没有来历的东西给我们用，她安的什么心呀？就是事情没查清楚之前，你胡说什么呢？母亲，我也没说错呀，这小门小户就是拿不上台面，用的东西也拿不上台面。我知道，你们每位娘子心里都有疑虑。如果这件事是我魏家干的，我会给你们一个说法；但如果不是，并且栽赃，我也绝不会轻饶。等等，是清雪姐姐，这可是方才宴席上姑娘们用来擦手的金帕子。是啊，怎么了？我家姑娘净手时可能把首饰落里面了，我来看看，这要是放在水里可就不好找了。那你赶紧看看，魏姑娘的东西珍贵得紧，这要是丢了我可担不起。不会不会，不值钱，只是我家娘子心爱。
这些帕子一直都是你们管着？是啊，我是负责浆洗的丫鬟，换下来的金帕都是我们洗的。那是谁送去宴席的？宴席上伺候的人送过去的。今日可是六个小丫鬟过来取的？不是，是赵娘子的丫鬟来取的，她说人手不够，她来帮忙。让二位祖母担心是孙女的不是。依宁啊，查得怎么样了？这位娘子可还记得在发痒之前可有一起做过何事？嗯，我们就只有一起喝百花酒吃百花糕呀。那在这之前呢？在这之前啊，洗手了，然后洗完没一会儿手就痒了。你是不是没洗手来着？你刚进来的时候丫鬟都已经走了吧？各位娘子可还记得是不是先手掌感到发痒，然后用手掌摸了颈部和脸颊，然后脖子和脸就开始发痒了？确实是这样。好像是这样。确实如此，手碰到哪儿哪儿就开始痒。青渠，这是我们之前擦手的帕子吧？大夫，还劳烦您看一下这帕子上是否沾了什么东西。这帕子上沾了山药粘液。山药粘液？是山药。山药又如何？府中常用山药熬汤，从未见过这种症状。食用熟山药是不会有什么问题的，但山药皮上的粘液确实极易引起红肿发痒。若诸位娘子还有质疑，便还有一法。青渠，把热水和盐粒拿过来。这盐水不便上脸，各位娘子可以用毛巾热敷，水要越热越好。哎，真不痒了，你们呢？老姐姐，你说是手帕上怎么会有山药粘液呢？孙女也不知。今日花招会是我魏府主办的，虽然这件事没有造成大害，但是是明显的故意为之。我们英国公府一定会彻查，给诸位一个交代。